不行，我得换个方式。这家伙的主意又翻了，思想把肉藏起来自己吃，我倒要看看你把肉藏哪里。走着瞧一会，看我咋收拾你。我把周围再收拾一下，今天这藏的也太完美。等我，这样。滴水。我只是一个特别。无法寻思，爱没爱过像一场。不要高兴，别以为我没看见。媳妇儿，你说，吃饱了，你看电视吧，一会儿我来收拾啊。我给你收拾啊，我收拾，看电视。别笑。也许能再找回的。